公守上帝的话。以赛亚书第60章第1节至第3节，咱做伙来读。起来啊，发出光，因为你的光已经到，耶和华的阳光发现，照伫你的顶面。看啊，黑暗要看全地，黑暗暗，掠干德国。总是耶和华要发现照你，伊的阳光要出现伫你的心上，德国要来就近你的光，君王要来就近你发现的大光。咱做伙来读第3节。德国要来就近你的光，君王要来就近你发现的大光。感谢主，伊的光已经照伫咱的心内。咱即马要来请咱曾牧师用上主的光要照光你。大家圣诞恭喜！大家平安。咱今日教会直接要来庆祝圣诞节，愿上帝平安常常甲恁三个伫地。咱三同心来祈祷，主，阮是用阮所准备的一切，恭敬奉献伫你面前，直接要庆祝你的诞生。主，看你会当互阮伫这圣诞节的时候，再一摆来思考，阮伫这个军队你的这条道路顶面，伫阮的生命中，你甲阮。甲你中间即个关系会密切甲建立，因为伫即个年底，阮搁再一摆来思考，这一年的中间，阮甲你中间的关系。所以，你搁再一摆经过阮伫遮对你的话的信，你嘛伫你的真理行踏伫你的真理中，搁再透过圣诞节意义，互阮真正得到较大的帮助。因为阮真正清楚，以马内利上帝已经甲阮三个伫地，这是阮亲自的经历甲经验。但只是阮要对你的话，直接三个实，看你个一摆，激励鼓励帮助阮。对你的话要直接分享，大声祈祷，拢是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，阿门。咱今日教会庆祝圣诞节，点到所有垃圾，上帝主耶稣安那，基督伊的真光应领教，也是以马内利上帝甲咱三个伫地。所以牧师今日要用读经本。的主题，上主的光要照亮你，来分享。兄弟姊妹，虽然这世代是黑暗，以马内利的上帝却要甲咱三个伫地。伊的疼是永远无离开咱，伊的应允是永远有效果。那就伫耶利米先知伊所直接甲咱讲的，伫耶利米书31章30所讲的，早时耶和华对我显现，讲我用永远的疼你，因为安尼我用慈爱看你。所以今仔日咱照着主耶稣基督的降生，上帝已经将伊的光照伫每一个人被看满条的这个黑暗，特别是这黑暗的内面，这个咱的灵魂内面受暗藏。这个中间，请咱爱起来迎之光，我伫光明的中间，也同齐来兴起发光。以赛亚书就今仔咱的查经咱的读经本60章1节，直接甲咱讲，就起来发起光，因为你的光已经到，耶和华的阳光发现，照伫你的顶面。当先知咧传讲这段的信息的时，当时的耶路撒冷的百姓，可能已经进入伫恐慌绝望的黑暗中，好像是看袂见明仔载的日光。不但因为外在有强敌要侵略因来欺负因，更重要是因内在的心灵和这个罪恶以及种种的贪心欲望压制捆绑。活伫黑暗中，唔知要如何得到讨办甲自由。兄弟姊妹，今日的世代，咱是毋是有类似的恐慌甲紧张呢？
特别伫面对这疫情后的这个经济的衰弱，物质一直伫起，独就是咱的薪水无起这种的生活感觉到生活的苦境。所以有一句话叫做躺平族，咱捌听过无？多病病才会族群这个名词是出现伫青年人、对少年人中间伫遐流行，因为因对现实的生活失望，所以伫2021年开始，伫这群的年轻族群的中间出现这个躺平族这个流行的话语，这会自称倒伫遐平平的这个躺平族的青年人，因对人生的态度是其实伫遮军队着社会所期望坚持奋斗，不如选择倒平无欲无求。所以这倒平主义的具体内涵，就包括无爱买厝，无爱买车，无爱谈恋爱，无爱结婚，无爱生囡仔，低水准的消费。所以维持这种最低生活标准，拒绝诚做资本家趁钱的机器，互资本家伫遐剥削，诚做伊的奴才。兄弟姊妹，既然知影，伫人生每一个阶段，咱本身应该扮演的角色，以及咱应该尽的本分甲责任。这无论是什么时代，倒一个世代，拢是共款。咱做父母的，当然爱承担，就是有这个责任来面对这个压力甲挑战。所以咱这辈，以及少年的一辈甲一代拢共款。拢有各自需要去承担的责任，甲面对的压力甲挑战。如果伫咱应该尽的本分，咱伫遐选择倒平，就是这躺平族，伫遐倒撇，还是摆烂，还是放弃？我相信到最后一定是自食其苦，自食其苦果，变成做下流老人。所以咱伫遐讨开人生真悲哀、真悲惨的可怜人。反正呢，如果咱有够毅的勇气、坚强，愿意勇敢面对所有的天作自作者，上帝必定会为着咱来开路，互咱来拥有更加丰盛、美好的稳定甲祝福。所以今日这段经节，特别伫遐甲咱讲。起来发起光，就是讲发出光。起来发出光。中文叫做什么？兴起发光。这是一句命令的话，是上帝对咱命令的话。兄弟姊妹，上帝无爱咱冷淡、退后、倒平，伊爱咱发起光，就爱起来发起光。对咱的生命爱有热情，对生活爱有热情，所以伫这个讲兴起发光，这是咱拢应该尽的本分。当咱有尽咱的本分的时，咱的生命自然就会渐渐伫遐臃肿，伫遐成长，变甲非常的充实和丰富。当然，生命在成长，这个过程。有时会遭遇了侪的苦叹、痛苦，这叫什么？成长的痛苦，成长痛，这是无可避免的。总是咱知影，咱的上帝伊必定会赏赐咱气力，互咱会当行过去，互咱会当去经过。所以圣经底下讲，要起来发起光，因为你的光已经够。兄弟姊妹，毋是咱本身有光就会当做什么？是上帝将伊的光照耀伫咱的身上，这就是这个光就是什么？就是救恩的光，是医治的光。
互咱有信心甲勇气，会当来完成伊交托伫咱每一人应该尽的本分，应该尽的使命，会当活出真正有价值、有意义的人生。今日耶稣基督伊的降生对咱的生命，到底有啥物款的意义呢？咱直接来思考，咱是毋是因为伊的光、伊的疼，互咱的人命搁再一摆呐起来、兴起，伫遐成长，伫遐定心啊振作起来，为着主来发光呢？啊，这是咱伫这圣经节头一节直接甲咱讲的。第二节，以赛亚书60章20讲，看黑暗要砍全地，黑暗慢掠砍列国，总是耶和华要发现照你，伊的阳光要出现伫你的身上。确实，按照咱人的罪性来讲，人是处在伫即个黑暗中。那像圣经节所甲咱讲的，黑暗要砍全地，黑暗慢掠砍列国。因为属伫迄气的人，咱无了解咱家己，其实咱是充满着各种拉散误会的念头甲欲望，总是咱家己毋知影，也掠做家己是良善的，所以有时咱会安那，咱会惊吓，咱想要闪避即个光的照耀，因为有时咱伫黑暗中，安那大久啊。无法度忍受即个真插目的即个强光，想要眯起来，总是因为灵命内面的孤单，渴望得到救赎，毋望救恩的临到，所以这两种矛盾呢，常常会伫咱内面产生冲突甲争战，互咱家己感觉搁较软正，搁较软弱，搁较衰微。所以咱伫遮感谢上帝。因为上帝知影咱会软弱，咱会软正、丧向、欠缺甲无奈，所以伫遮看伊先知伊遮带来安慰的信息，讲总是耶和华要发现你，伊的阳光要照耀伫你的身上。确实，咱知影当太阳升起的时，全地就会变甲光明佮温暖。同款，当耶稣基督进入咱的心灵的时，人生就会充满着光明、温暖、同样，也会当互咱互咱的人生诚侪舒适的人生，互咱人生也领受到上帝的光明甲温暖。兄弟姊妹，当咱伫遮来选择即个道边，是选择即条容易行的路、舒适的路，也做咱就会当伫遮爽爽快快。会过了这一生，其实这是为着咱家己的未来带入凄惨的经济。咱来知影种什么因，就结什么果。米伫这黑暗中，周围黑暗，就会愈来愈沉淡，愈来愈惨淡。总是人的尽头，就是上帝的起头，是上帝动工的时阵。当咱的心灵伫这个黑暗中，看袂到平安的出路，只要咱会当激励咱本身，一句中文叫做鼓起勇气，就激励咱有勇气来到主的面前，甲主讲：我愿意互你的光来光照我。主耶稣会听，伊就再一摆直接来抱着你，帮助你，安慰你痛苦的心。兄弟姊妹，圣子耶稣基督已经为着咱来出世，上帝已经完成伊所着做，咱就要伸出咱的手，伫遐来领受上帝即个疼的礼物，因为上帝已经来到即个世间，伊要互咱开咱的心，拍开咱的心，咱真正拍开咱的心。得当领受看见上帝疼，看见伊要为着咱承担咱的罪，将这中保，伊要承受咱一切的苦难。兄弟姊妹，
请问耶稣基督已经伫你的生命中兴起嘛？你已经行出这个关目已经久的心门，和光照耀伫你的心上嘛？求主帮助咱，毋通继续坐伫这个黑暗甲死无的阴影中间，伫遐痛苦的听候，生命渐渐互咱行伫灭无。咱就安那，咱都要抬头起来，咱都安那拍开咱的心门，看见这个日头，看见这个太阳。看见迄个出世伫马祖年的耶稣，这个婴仔，伊是为了听来出世。真的光已经临到，伊的听必定会当互咱得到10分的平安。咱来知影，这个世间是黑暗的，总以上帝并无兴起审判来毁灭这个黑暗的世界。上帝爱咱爱咱兴起发光。爱咱兴起发光，互咱基督徒会真光照耀伫这个世界。所以咱做基督徒，其实承担这个世间的责任是非常的大。所以咱基督徒应该效法基督，亲像这个细细的太阳一样伫那升起来，将光带到黑暗的世界内面。无论伫你的家庭，也是伫你的职场。伫你所在的每一个所在，基督的光已经光照咱，然后伊要对咱讲，都要兴起发光。这是耶稣基督对伊所光照的人的命令，因为主耶稣安尼讲：“恁是啥物？恁是世间的光。”所以有时咱也是会感受到家己的暗淡。真软弱，真欠缺，真无够，有一寡无爱人知的黑暗面，总是上帝光悠然伫安那，悠然伫遐咧照耀，悠然伫咧光照。伊无看咱的软弱，无看咱的欠缺，只敢若看见耶稣基督已经为着咱来完成这个救赎的恩典。所以兄弟姊妹，耶稣基督已经伫你的生命中兴起发光，为着要互你会当兴起发光，当咱愿意回头回应上帝的话讲：主啊，我虽然是一支啊那小小的蜡烛，总是我愿意为着你发光。迄个时，你要看见，你为了基督啊那，愈发光愈多，就会愈啊那快乐，愈会感觉生命是有价值的，生命是有价值的。兄弟姊妹，上帝更应更照你，所以咱求上帝爱帮助咱，当咱爱兴起发光，都爱先离开这个黑暗，绝对唔通住伫这个黑暗内面。咱也袂当啊那住伫黑暗内面，你相时个要安那爱上帝，要甲上帝共款发光。所以伫提摩太后书2章21节呢，甲咱讲，所以人若清起家己脱离假的，就要做过去的器具，正性，下伫主人的路用，便便通做逐项好的事。所以当咱若愈亲近这个光，就愈会当安怎兴起发光，是无？所以有一句话讲：近朱什么？者赤，近墨者黑。哈，我相信这是人甲人中间一个非常重要。兴起发光的结果，就是安那，就是万国要来就近你的光，正像以赛亚书60章30所甲咱讲的，列国安那要来就近你的光，君王要来就近你，发现的大光。兄弟姊妹，咱知影伫这世间依然是黑暗，所以安尼生耶稣伫遮吩咐讲，咱都要哪，咱都要去，我们要去把什么这福音的好消息哪报扬福音，福音来当哪领受了这个听的快乐，这个真光的快乐，勇敢的行出黑暗，迈向光明。所以当咱若愿意安尼做时，咱就当成做一位真正有福气的人。
因为要传福音给人，家己就安那，你要传福音给人，你就要怎样？你家己爱得到啊！咱家己若得无到，请问咱要安怎伫遐讲、伫遐传？所以咱家己爱得到，才会当直接来真实分享到这个福音的好消息，才会当吸引人啊啦，愿意来领受，愿意来跟对。所以这对咱基督徒是啥物？会见证，这是非常的重要。所以伫这欢喜庆祝叫做圣诞的时刻，上帝伫这呼召咱，就安那兴起发光，因为伊的光已经光照你，所以咱来求上帝帮助咱，每一日来亲近上帝，大声互伊的话安那洗清咱，开阔咱的心，因为伊就是光，伫伊拢无黑暗。兄弟姊妹，如果咱若无离开这个黑暗，也期待上帝的祝福，那你就是安那，家己咧欺骗家己，对无？咱若搁行伫这个罪恶中间，咱若搁伫这个罪内面伫遐试探，为了家己的自私骄傲，伫遐那，伫遐咧进展的时，你要怎样来求上帝安那来祝福帮助咱呢？那呢，这就是家己咧欺骗家己。所以，如果咱愈来愈亲近伊，上帝更会继续照耀伫咱的心上，伊会伫咱的心上有更较大的作为，伊伫咱的心上，互咱会当领受到上帝伊甲咱三个地地的欢喜甲快乐，伊也会当互咱得到超自然的医治甲帮助，伊会保助，特别医治咱内在的伤痕甲伤口破口，互咱的心灵拢得到健康。互咱的心灵拢恢复健康，因为上帝渴望伊的囝儿查某囝凡事旺盛，身躯勇壮，正像你的灵魂安那旺盛共一样。听下姊妹，上帝更要照你，请问你是毋是已经拍开你的心门，伫遮来迎接这个小婴儿耶稣进入伫你的心呢？咱来清楚，婴仔耶稣，伊就是啥物？伊就是疼。你接受伊，养护伊，互伊伫你的生命中啊呐，渐渐地啊呐来成长。你就开力突破生命的困境，勇敢活出迄个真正的疼。你的生命也因为安尼，伊会当互你啊呐兴起发光。活出并且享受到上水上好的人生，也享受上帝啊呐伫你的生命中的美好，也因为你伫啊呐影响四周的人，也因为你来领受伊最大的疼。所以伫这庆祝圣诞节的时，愿上帝伊出示这个救恩，真正咱临在伫咱每一位的心上，也愿上帝会当丰盛祝福伫咱。特别伫咱每一位，伫遐领受上帝的光的光照伫咱的心上，互咱啊内在这个光充满着欢喜快乐，充满着上帝最大的祝福。愿上帝甲咱三个地地，咱三同心来祈祷。主安的上帝，阮即时我再一摆对你的话伤害是主安知，伫这个世间，阮感受这个黑暗，特别是这个寒冷的冬天。阮非常的畏寒，总是你悠然用你的真光照耀伫阮的内在，照耀伫阮的生命中，我领受到你的温暖，我领受到你的祝福，主啊，感谢你，可以通过你的话，常常伫遐阮克调思想帮助，领受上帝你大大的救恩，互阮更加当体会到以马内利上帝甲阮三个地地即个喜乐。常常充满着上帝你甲阮三个地地的满足。所以伫这世间上，阮确实有欠缺无够，可你特别保佑阮、帮助阮、激励阮。可一摆阮献上阮本身伫你面前，阮来祈祷，拢是靠主耶稣基督的圣名，阿门。